如果是有买 condo 或者租 condo 需要的小伙伴，今天的这条视频我都建议大家收藏。话说我有一个不愿意透露姓名的朋友张凤霞，最近买了一个 condo。由于这是一个品质和口碑都还不错的一个 condo， 所以吧，他就没有请验楼师，而找了我这个大闲人去帮他收一下楼。玩呢！我就想借这个机会分享一下我这个非业内人士帮朋友收楼的时候会带的几样工具。第一，温度计。这个很简单，就是测一下冰箱的上下层的制冷是否正常。用法就很简单，直接进房间之后，第一时间丢到冰箱里面，过一段时间打开看一看那个温度就可以了。第二样工具，小奶锅，这个主要就是为了检查炉灶的每一个灶眼是否正常工作。这里我想多说两句，对于部分型号的灶台，它有1到2个灶眼是有那种双圈，就是 dual 的设计。这里记得要分别测试一下它单圈和双圈的工作是否都正常。第三样，电笔，这里吧就是将屋内的所有的插头都插一遍，以确保每一个都是正常工作的状态。如果你没有电笔，也可以拿这种即插即亮的这种小灯泡也是可以的。第四样，卷尺，如果是有做窗帘的需要，这里就可以提前丈量好。关于做窗帘，记得一定要分别丈量窗帘的 A、B、C 3段的长度以及它的宽度，这样你才能做到一个贴合窗户尺寸的一个窗帘。除此以外吧，烤箱、洗碗机、抽油烟机、洗衣机、干衣机这些大件的电器都要运行一遍，以确保它们都是正常工作的状态。另外，所有水相关的也要检查一遍，比方说每个水龙头的冷热水、水池以及马桶的去水情况是否正常，这些都需要检查一遍。另外，对于墙面有任何瑕疵的地方，也需要拍照记录。基本上吧，我帮我朋友验收 condo 的时候，要做的检查工作基本上就那么多了。如果这里有任何遗漏的，不妨小伙伴在留言区里补充一下。相信这时候会有租房子的小伙伴会说，反正这些东西都是房东包的，我干嘛要提前检查呢？没错，房东的确是有责任在你居住期间保证所有的电器都是正常工作。但是吧，想象一下，你带着未来几天的口粮搬进去之后，才发现冰箱原来是坏的，即便房东第一时间就去买一台新的冰箱给你换上，但你这几天的口粮都有可能已经泡汤了。所以何不在自己搬进去之前就行使一下自己作为租客的一个权利，让自己在搬进去之后的生活更加的省心呢？希望今天的视频可以确切的帮助到大家，比心。